喜马拉雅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孙健。我上个星期在门诊遇到几个患者，都普遍出现了第一天晚上呢开始头痛、喉咙痛，第二天呢开始发高烧，第三天呢就开始咳嗽了。那么我也发现最近无论是什么病毒，都很普遍有这个症状，包括呢我这周在门诊遇到的几个患者也是一样的。那么大家呢今天听我的声音也能听得出来，我也被感染了，现在嗓子也已经哑了。尤其是最近老人小孩也是很高发的人群，所以家里已经有人出现这个症状，千万记得戴好口罩，少和家人接触，避免呢传染给家人。就像我一样，我现在回家呢也都会戴好口罩，然后的话呢尽量和家人不要共餐，平时的话包括生活器具什么的全部分开，不要因为我自己影响到全家人的健康。但如果我们在刚开始出现咽喉红肿疼痛的时候，就及时的去干预阻断邪气的继续深入，我们是有可能阻止后续症状继续加重的。那么今天呢，我主要也是想和大家说一下如何来干预我们现在目前面临的病毒感染造成的咽喉肿痛等等问题。其实呢，这个有一个很简单的小方子，它是专门就是治疗嗓子疼、咽喉肿痛的，它叫呢如圣汤。这个如呢是如果的如，圣是圣人的圣，汤呢就是汤剂的汤。如圣汤这个方子其实是出自医圣张仲景所著的《伤寒杂病论》当中的柑橘汤的，只不过呢在宋代太平惠民合剂局方呢将此方子更名为如圣汤。这个如圣汤的配方也非常简单，就是苦桔梗1两，甘草2两，主治的呢就是风热毒气上攻咽喉造成的咽喉肿痛以及嗓子沙哑。那么宋代1两呢差不多是 37.3 克。听到这里大家可能会觉得有些奇怪，如此简单平凡的2味中药结合在一起，为什么会叫一个如此高大上的名字？古人是不是有些夸张了？我告诉大家，古人一点都没夸张，因为这个如圣汤它被誉为喉科的第一大方。而2味平凡的中药为什么能誉为喉科的第一大方？这个如圣汤为什么会如此厉害呢？我们给大家好好讲一讲。首先呢，中医认为咽喉肿痛一般情况下是由于一些肺胃积热、肺肾亏虚以及肝火旺盛，包括风热湿热侵蚀咽喉部位导致的。通俗点讲呢，就是我们体内有火，火烧到了喉咙，最终呢产生了疼痛以及沙哑。因此我们要解决咽喉肿痛，就必须呢要见招拆招，一定要先泻热。而在《喉科玉勺》这一书当中曾经提到过，生甘草呢可以泻12经脉之火，而桔梗呢它味辛有宣散之力，味苦有清化痰浊之功，专归肺经，最擅长排痰以及呢开宣肺气，而且还可以起到止咳的作用。并且呢这2味药呢性味比较平和，优越之处呢在于不管你的咳痰是寒的还是热的都是可以用的。与一般化痰药不同的是呢，桔梗它还能引药上行，可以帮助你呢打开我们上焦的排痰通道。因此呢，桔梗和甘草这2味中药的组合呢，特别有助于缓解我们咽痛的一个症状，包括呢我们咳嗽的症状以及痰多的症状，而且呢大人小孩都是能喝的。所以呢，最近如果你发现自己出现了咽喉肿痛、嗓子干哑，就像我今天这种症状是一样，那你就可以试试如圣汤这个方子了。我这2天也在喝。
那么如胜汤具体怎么做呢？首先啊，我们准备食材啊，桔梗准备10克，甘草准备20克。做法呢，我们加900毫升的水煮取啊汤药呢300毫升左右，分2至3次温服，或者呢用沸水啊泡服代茶饮也是可以的。那么我呢，由于平时工作比较忙，所以啊我没有时间煮，我基本就是代茶饮，每天来喝了。那我已经喝了有2天的时间，今天的状态啊其实已经好了很多了。昨天啊我都快说不出话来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啊，其实这个如胜汤它的功效啊还是非常不错的，对于我们由于感冒啊、风寒啊、病毒啊引起的咽喉肿痛、嗓子干哑都是有不错的帮助的。而且啊，这个如胜汤还是可以延伸的一个方子。比如说啊，你感觉自己内热比较重，那么呢还可以加上玄参2克。如果呢你咳嗽再加上声音嘶哑，咳嗽的比较厉害，可以呢加杏仁1克，加枇杷3克。还有如果你感觉自己痰特别多，那也可以加陈皮4克。如果呢你咽喉肿得特别厉害，就像我昨天一样已经说不出话来了，那么还可以呢加牛蒡子3克。那么以上呢就是如胜汤啊针对于我们嗓子干涩、痛痒、沙哑，包括痰多咳嗽的一个加减调和方法。我相信啊，就以我目前的状态来讲，我再喝3到5天左右，应该啊也能够得到完全的恢复了。所以大家呢可以关注啊我后续再为大家解读中医知识时候音色的一个变化。而今天呢已经啊比昨天好了很多了，这要多亏了呀如胜汤这个方法。而除了如胜汤以外啊，我还总结了很多呀调整我们咽喉肿痛以及啊风寒风热感冒的小方子，都是临床啊百试百验的一些茶饮方，非常的方便。例如啊，您咽喉不痛，只是感觉嗓子干，那喝多少水都没有用，可以呢用腊梅花茶。如果呢您不仅咽喉痛，还经常长口腔溃疡，那可以呢用金莲花茶。如果呢您不仅有溃疡，而且舌面呢还经常破裂，还会产生咽痛的感觉，再伴有阴虚火旺的症状，以及睡眠不踏实，那可以呢用石斛麦冬茶。如果您喉咙干涩，还感觉喉咙吞咽有异物感的时候，也可以用香橼玫瑰花茶。那么以上呢我所讲到的这几味茶饮方呢，需要根据每个人不同的症状轻重程度来进行剂量的一个适配，所以呢我没有直接告诉大家剂量。那如果您有类似的需求，可以点击节目播放页的链接，添加官方服务微信，然后呢把您的舌苔照片拍摄一下，把您的症状说一下，然后我会根据您的症状以及您的身体状态给您调配合适的剂量，您直接去家附近的药店去抓取应用就可以了。而在节目的最后呢，我想告诉大家的是，现在是呼吸道感染的高发季，日常呢我们一定要做好防护，平时呢要勤洗手、勤通风、勤换洗、晾晒衣被，戴好口罩，少去人群聚集的地方，也少去空气不流通的场所，尽量从根源上避免病毒的入侵。如果呢没有特殊情况，也尽量少去医院，医院的病毒更多，我们能在家解决的问题，尽量还是在家去解决。那么好的，今天的知识点呢就和大家讲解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听和关注，下期节目我们再接着聊。